我死的那天是我心上人的大婚之日。我叫江千帆，一介普通的商户之女，他是沈一舟，高高在上的王爷。我们本是两个世界的人。可一次宴会，偶然之间，我与他对视，看到的却是他满是惊艳的目光。他不顾众人阻拦，走到我眼前，问我：“你叫什么名字？”我叫江千帆。自那之后，春夏秋冬，山河轮转，他都将我带在身边，形影不离。他说：“等千帆长大了，我就娶千帆为妻，好不好？”好。我曾迷恋过他给予的温暖，也曾幻想过我们会有幸福的未来。人人都说他爱我，连我自己也这样以为。可没有人告诉我，他爱的是我身上属于他的影子。谁给你的胆子乱闯本王的书房？沈一舟，你告诉我他是谁？就是人心是轮回，这人间处处定非，让昨夜泪流，落地赞美故人未归。既然他回来了，我也该离开了。你在说什么？他回来了和你有什么关系？那我问你，你还娶我吗？当然。是正妻还是纳妾？你看，你心中早有决断。你从前同我说的那些话，也不过是哄我骗我的罢了。你真正的心上人一回来，往日承诺便都走烟消云散。反正我们一没婚约，二清白仍在。我也不过是一介商户之女，本就不该期许能和王爷结为夫妻。沈一舟回家了。娘，你回来做什么？你知不知道他贵为王爷，能看上你是你的福分。娘，女子并非只有这条路可走，我们本就是商户之家，让我去经商又有何不可？我真是不懂你，好好的夫人不做，偏要抛头露面。你以为你拿我是自愿的吗？还不是为了养你。娘，如今你有这样的机会，就该好好听话才是。娘，这都是为了你好啊。女子未婚便先失了清白，江千帆，你除了嫁给沈一舟，没有任何选择。别怪娘。寒夜在灵魂疯狂生长，思念铺成网。我的母亲和我的心上人联手，亲手把我推入了深渊。千帆，别怪我，哪怕我不喜欢你，在我眼中你也已经是我的人了。生要锁在我身边，死也要化作鬼，日日夜夜纠缠不清。而他却仍不知足。沈一舟，放开我！你又不喜欢我，什么死也要困住我？谁叫你这么喜欢逃跑？江千帆，你等我，等我娶完白若离，就来娶你。滚！江千帆，你属狗的吗？今日是我和白若离的大婚之日，你安分些，等我回来给你带桂花糕吃。沈一舟，我要的从来不是什么桂花糕，我也不要你娶我。沈一舟，我宁愿死在这儿，也不要再苟活于世了。离别，此情还是心有。白若离，你来这做什么？有这个闲心来嘲讽我，不如劝劝沈一舟，让他早日放了我。你以为我不想？我做梦都想，可他偏偏要留着你，求着你，我能怎么办？但没关系，我已经找到了解决的办法。江千帆，只有你死了，他才会完全属于我。一舟，快救我！一花一剑，一年轮回，风停雨之后奔赴离别。等千帆长大了，我就娶千帆为妻。放我！什么心上人？江千帆，看清楚了，在他的眼中，你不过是个可以随意丢弃的玩物罢了。别再对他抱有期待了。我是个商户之女，从小周围的人就告诉我，我的地位天生就要比别人低一等，比不上大家闺秀，也比不上寒门青梅。所有人都告诉我，入府当个妾室，便是我这样的商户之女一生所求。就连娘也这么认为。
我真是不懂你，好好的夫人不做，偏要抛头露面。你以为你拿我是自愿的吗？还不是为了养你。如今你有这样的机会，就该好好听话才是。娘，这都是为了你好啊。可凭什么？凭什么出生就能决定未来的一切？娘独自一人经商，不也活得好好的吗？是我沉迷在沈一舟给予的温暖里，忘记了我真正幻想的未来。我也曾醉三千，长风月阔人间，可疏忽百年，方知自己。我还没有好好活过，还没有游历四方。我想经商，想向娘证明，我做活人也能活得好好的，不能死在这儿。世界深处思绪，人生眉眼，这一心里眼，我穿越过宿命的剑，千里烽烟。你是炉火纷飞的焰，转身不见，天涯人已远。江府姐，主子吩咐，不能让您冲撞了婚礼，您就安心去吧。为什么明明已经逃出来，为什么就是不愿意放过我？许是执念太深，怨念太强，我被留在了神前，没事便是看着沈一舟与白若离恩爱，越看就越忙，我的死在他口中只是我发疯的证明。那天真是吓死我了，我只是去找他说说话而已，谁能想到他竟然像疯了一样乱扔东西，还打翻了火烛。还好你来了。而我以前的心上人更是不会为我掉一滴眼泪。一舟，他死了，你会为他伤心吗？说什么傻话呢？她不过一个商户之女，死不足惜。死不足惜。沈一舟与白若离本是青梅竹马，可白家突遭变故，只能远离京城。沈一舟数十年如一日的思念积攒成了爱意，以至于在看见与他容貌相近的我时，把对他的爱转移到我身上。等千帆长大了，我就娶千帆为妻，好不好？我记着你千帆最喜欢吃的是桂花。千帆，园下的花灯好看吗？你若是喜欢，日后我再带你来看。我愿千帆一生幸福，事事平安。可等白若离回来，这份爱意就全数回到了他身上。他从来就没有爱过我，甚至在他眼中，我都称不上一个完整的人。我只是他们爱情的陪葬品，甚至连为自己复仇都做不到。我愤怒过，想着化为厉鬼不入轮回，也要让他们成名，可老天爷不允许。我也曾想过离开这个困住我的府邸，可只要我走出府门一步，心脏就钻心的疼痛。老天爷，你将我困在这儿，又让我什么也做不了，你为何要对我如此残忍？沈一舟，你这个人渣！把我的女儿还回来！娘！沈一舟，你这个人渣，到底把我女儿藏到哪里去了？你明明说过要娶她的，如今你不信守承诺也就罢了，娶了另一个女人，就将我女儿抛之脑后，遗忘得彻彻底底。你若是不愿意娶，就把我的女儿还回来。我女儿这么优秀，有的是好夫婿。老夫人怕不是忘了，是谁把你女儿亲手送到本王床上的？她婚前便失了清白，除了我，谁还会要的？你若不是女子从商，世人百般奚落刁难，无人看好，甚至落井下石，我又怎会把女儿托付给你？娘，你回来啦！娘给你买了你最喜欢的桂花糕。沈一舟，我告诉你，我的女儿，即便是没有人要，我也能养她一辈子。把我的女儿还给我！不要！那本王便大发慈悲的告诉你，她已经死了。什么？我这辈子做的最错误的事情，就是把女儿托付给了你。沈一舟，你不得好死！既然您这么想她，不如一起下去陪她好了。来人，给我打！
千帆啊，是娘，对不起。娘，娘你别死，娘！在您说出那句话后，以往所有的怨与恨都顷刻间烟消云散。说我傻也好，说我笨也罢，娘已经是我世上唯一的亲人了。求求你放过我娘吧，我求求你，你放过我娘吧，我求你。可我忘了，我已经死了。没有人看得见我，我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娘一点一点咽了气，然后被丢在门外，供所有人奚落嘲讽。听说这女人还想招募打手，一起上门找人讨回公道，可她也不想想，谁敢惹王爷？她也是个傻子，死都不肯认命，落得现在这个下场，完全是咎由自取。那时候我就坐在门前，不知道是因为不想再看到沈玉舟和白若琳，还是在等着什么。白天过去了，夜晚也过去了，终于有一天，一口棺椁路过门口，里面是我娘。我才终于明白，原来那天他是抱着必死的决心来找沈一舟的，他早早就为自己安排好了后事。可是娘，女儿不孝，不能去陪你。隐约中，我好像明白，我的执念一日不消，我便一日不得入轮回，也一日不能离开此地。可我怎么可能放下？离别今年才敢明言。老天爷，我自问一生从未做过错事，不过是爱上了一个不该爱的人，就沦落到这样的下场。而我的母亲本可以安稳度过余生，却因为寻我被他们活生生打死。你叫我如何放下？我冬眠，哪怕不入轮回，魂飞魄散，我也要让他们血债血偿。转身太决绝，温柔我这是重生了。乖女儿醒了，快些梳妆打扮，王爷在门外等你呢。娘，哎呦，这是怎么了？做噩梦了？别哭花脸了，等会儿还要去见王爷呢。王爷，王爷什么王爷？娘，我只想你好好的，我们不去招惹什么王爷了，好不好？啊，你这孩子在瞎说什么呢？王爷喜欢你，这可是多难得的机会呀！什么喜欢？他不过是啊，我怎么能忘了？这一世我是为复仇而生。娘，我忽然有点想念家乡的桂花糕了，您回去一趟，给我带点好不好？王爷说他也想尝尝。好。沈一舟，白若琳，哼，好戏才刚刚开始。千帆，你怎么看起来无精打采的？是生病了吗？千帆，若是你不舒服，今日我们便不看此画了。上一世，沈一舟从不允许我进他的书房，直到今日，他重金收了幅名画，我才找到机会偷溜进去。可没想到，迎来的却是那样一个噩耗。也是今日，白若离回到了京城。沈一舟，你爱我吗？当然。那无论发生什么事，你都要记住，我陪了你3年，喜欢吃桂花糕，与你一起看过花灯，一起在树下潜心祈福。你爱的是江千帆，不是别人。千帆，王爷记好了吗？谁敢冒犯王爷？一舟，是我。若离，你回来了，怎么也不跟我说一声？舟车劳顿，累了吧？
王爷，他是……他是我。我是一周从小一起长大的故人，以前家中变故，今日才回京。这位是……那你就是白姐姐吧？我常听王爷提醒你，你别担心，我只是王爷的妹妹。妹妹。这下可有好戏看了，整个京城谁不知道江千帆就是白若离的替身，现在居然直接撞上了。一个是陪伴了3年的替身，一个是盼了10年的白月光，也不知道王爷会选谁。一周，他们说的都是真的吗？若离，你别听他们胡说，我才没有找什么替身，她真的只是我的妹妹而已。风摇曳，雪落无言，奈何心事成茧，尘世如烟。送江小姐回家。看来替身终究是替身，比不上心中的明月啊。那时候沈一周没有再来找过我，变心正主回来了，谁还想看替身呢？可日子渐凉，桂花也要开了。那无论发生什么事，你都要记住，你爱的是江千帆，不是别人。王爷记好了吗？多少誓言，多少缠绵都忘却。浮华一梦在眼，你的脸不敢相见，冷风雨夜雪。我还以为你不会再来找我了。怎么会？我心里一直记着千帆呢。王爷这时候不是应该待在姐姐身边吗？来寻我做什么？别叫我王爷，这个称呼太生疏了。我知道之前让你受委屈了，你等我安排好了白若离，我一定给你个解释。好，一周，我信你。一周是和白姐姐一起来的吗？原来你只是路过才来看我的吗？不是的，我……好了，白姐姐还在等你吧，别让姐姐等急了，快走吧。等桂花糕做好了，我再给你送过去，好不好？好。沈一周，你陪我出来玩，就是走神来的吗？若离，你喜欢吃桂花糕？我不喜欢。沈一周，你到底看着我在想谁？若离，我有些乏了，我们先回去吧。你，沈一周，你给我回来！沈一周。那之后，沈一周来的愈发频繁，像是他很爱吃桂花糕似的。白若离也常来，他在府里找不到沈一周，便会来这儿。14里面有9次都能撞到，他愈发不满，却还要装作什么都不知道。可你真的忍得住吗？一周，我有个问题想要问你。你问。你是要娶白姐姐为妻吗？你不用说了，我都明白，让我再和你待一会儿，我会离开的。你不用这样的，千帆。若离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为什么不能在这里？沈一周，你不是说她是你的妹妹吗？我刚才要是不来，你是不是就亲上去了？若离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姐姐，你别误会，我只是想做些桂花糕，想着等会儿做好了送给姐姐尝尝。王爷他只是看见了，会来搭把手的。再说了，哪怕他真想亲我，你又能怎么办？白若离，我先过了。你竟然要为了他指责我吗？沈一周，是我看错你了。白若离。那时候，沈一周和白若离大吵了一架，闹得满京城人尽皆知，连我这个被人遗忘的替身都重新被人记起，甚至乎上门追问，丑陋心思一览无余。他偶然撞见过几次，许是愧疚，许是抱着些别的目的，他将我接进了府。所有人都在传他对我余情未了，要给我个身份。可事实却远比他们想的还要荒谬。千帆，你不用离开，你虽只是商户之女，可我依然愿意娶你。娶我为妻吗？千帆，你不高兴吗？当然高兴了，这是我以前一直梦寐以求的。
也是我现在万分嫌恶的。一周，我有点饿了，你能拿点点心给我吗？好。他说的好听，娶你一个商户之女为妻，可你也不想想你什么身份。他说这话不过是用来气我的罢了，只要我稍微服个软，盛妻之位就还是我的。白姐姐，没想到你是这么善妒的人，可明明是你离开了10年才给我可成之妻的呀。我若不离开10年，他怎会记我记得那么深？男子自古以来最是多情，做不了他心中的明月，那我宁可选别人。原来姐姐心里是这么想的。许卓对你这么好，你怎么能这么对他？你现在打我！沈一舟，沈一舟，他打了我，你看那么大一个巴掌印，你快训斥他呀！我训斥他做什么？我还要夸他的。千帆打得真好。为什么？刚刚的话你都听到了。我若是不听到，可能一辈子都会被你蒙在鼓里。白若离，我从未想过你竟是这样的人。不是的，你听我解释。都是江千帆，是他引导我说出这些话的，我本意不是这样的。亏我还想着气一气，你能想明白，可你现在连一个商户之女的气度都比不过，你叫我怎么放心把当家主母的位置给你？我怎么就比不过了？是你骗我在先，他挑衅在后，你甚至还要我和他做平妻。沈一舟，你怎么敢？你看，本性如此的人，再怎么伪装，都掩盖不了那里已经腐烂的事实。一舟，别气了，气坏身体就不好了。白若离，你看看他，再看看你，你有哪一点比得上江千帆？白若离，我们的婚事就此作罢。谁能想到，竟然是江千帆飞上枝头做了凤凰。是啊，甚至王爷连他的白月光都不要了，也不知道江千帆耍了什么手段。如今这个结果，你很高兴吧？我当然高兴了，前世的仇人落得如今这个下场，我晚上做梦都要笑醒呢。可是还不够。你疯了！你来找我，不就是打算这么干吗？你是又如何？他这么对我，就活该他痛失所爱。哦，是吗？火烧到身上了，好痛！来人了，救命啊！为什么？没有为什么，我呀，人比较坏，看不得你在我眼前活得好好的，我就是要逼你本性暴露，被你最喜欢的人厌恶，就是要在你最有希望活下来的时候，一刀送你归西，就像你前世对我那样。白若离，这一刀我还给你了。一舟，我在这儿。不是这样的，沈一舟，不是这样的，你救的是我才对。沈一舟，白姐姐还在里面。他那样的人死不足惜。我成了王妃，而白若离成了火灭后的一具焦尸。沈一舟好像完全不在意他的白月光死了，就像他前世对我那样，不爱的人，不在意的人，生死都与他无关。可他偏偏又是王爷，可以随意决定他人的生死。我本想直接下毒毒死他，哪怕搭上我这条命也无妨。可他的属下们不会放过我娘，我想让他死得悄无人知，死得无人问询。一舟，娘年纪大了，不好再来回奔波，你陪我一起去老家看她可好？
好。那年白马青山有故人相送，归来满目只是春日落红。保护王爷王妃。三更的清风，我手只听着丝间的从容。你是深浅那一抹惊鸿，带出吃饭。飘过深海中，我最有人随王爷王妃。参不透你千面玲珑，你瞬间的明月清风。沈一舟，这只是开始。乌云被我翻涌，凄凉手清风写，不见你白面玲珑。王爷的眼睛损伤严重，怕是没有痊愈的可能了。王爷，本王是怎么回来的？日牵挂，寒风吹去鬓发。王爷，属下亲眼看到王妃背着您回来，脚上被磨的都是血。曾白落年华，今夜萤火里，心坠地。江千帆，不要是你，唯独不要是你。一舟，你没事了？怎么样？伤口包扎好了吗？我没事。对不起，若不是我偏要拉着你去看我娘，你也不会。千帆，那块地方本就是土匪多发地，我们只是不幸遇上。至于我的眼睛，许是仇家作怪。一舟，对不起，要是我再醒来的早一点，你就不会。千帆，一舟，你看不见，那我就来做你的眼睛，好吗？好，江千帆，不要离开我，无论如何都不要离开我。那之后，我开始接手府中的一切事务，沈一舟也逐渐被众人忽略，甚至忘记了还有一个王爷。王妃，今日的巡逻。王妃，晚上的膳食。千帆，千帆，你在哪儿？而如我所料，失明的沈一舟被排斥出权力中心，所有他以前亲近的人都离他而去。他本就是一个敏感多疑的人，如今眼不能进，又失去了身份地位，只觉得所有人都在欺骗他、嫌弃他，他变得愈发暴躁易怒，无人可以靠近，只有我是例外。王爷，您这双眼睛，老夫是真的治不好啊！滚！滚！都给本王滚！一舟，是我。千帆，没事的，他们都走了。我带你去一个又安静又安全的地方，只有我们两个，好不好？好。大元6，王爷沈一舟在府中无故失踪，世人猜测其因双目失明，患上癫症，深夜跑出王府，幸而不知所踪。千帆，你为什么要锁住我？我那么爱你，你若是想要权势，我可以给你的。沈一舟，你说这话自己不会笑吗？你已经没有权也没有势了，又能给我什么呢？这就是你囚禁我的原因吗？江千帆，你难道从来没有爱过我吗？江千帆，你说的你喜欢吃桂花糕，陪我看过花灯，陪我一起祈福，你说的我都没有忘记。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你没有忘记，那上一世呢？你为什么能忘得干干净净？我永远在你身后短短几岁。千帆，别管，哪怕我不喜欢，在我眼中你也已经是我的人了。生要锁在我身边，死也要化作鬼，日日夜夜纠缠不清。沈一舟，我宁愿死在这儿，也不要再苟活于世了。一舟，他死了，你会为他伤心吗？说什么傻话，他不过一个伤妇之女，死不足惜。千帆，我不知道我前世今生那样对你的，可这都是下辈子的事了，你原谅我一下好不好？凭什么？江千帆，你难道就非要我死不可吗？是。
千帆，上一世是我不对，可这一世我没有做对不起你的事情。你娘也活得好好的，为什么你就是不愿意放下呢？明明这一世我们可以过得很幸福。幸福？放下？你要我把这一切都忘了吗？千帆，可我忘不了，忘不了你向我求见，却放任我被火海吞噬；忘不了我是如何抱着希望逃出火海，却被一刀刺穿胸膛；忘不了我的棺椁与你的婚车擦肩而过，你却连一个眼神都没有分给我；忘不了你将我母亲生生打死，因为我就在旁边看着我娘为了我被木棍打得血肉模糊，最后惨死在你手中。是啊，我的绝望让我哪怕死了都要变成鬼，看着你的所作所为却无能为力，这份绝望你又怎么会懂？神一招杀你，我从未后悔。千帆，我求你放过我，我不要活成这边烧死。千帆，我爱你，千帆，我求你给我个痛快吧，千帆，求千帆，对不起。沈一舟死后，我作为遗孀继承了他的一切财产，我开了很多家店铺，我成了京城最富有的商户。母亲颐养天年，而我终生未嫁。我收养了一个女孩，她和我一样喜欢经商，我把我的一切都给了她，她继承了我的理想，直到我死去都没有放弃独立自己。这样的结局，你很满意。